我现在3重普照宫，那这是因为过久，普天宫，普天宫或者是普天宫，它是因为白化现象，热关系白化现象，那印堂木像4个零的放号观世龙，4个零的放号观世龙在下面看得到，那个把你白，最后不是昨天这样，你瞧。那有人问我说，如果说我擦了以后，以后怎么办呢？我用占卜。是那个直球毛打紧好，它是这靠近镜头，来拉近，对，好，那摸看，我要处理过了以后，那摸旁边，它不会有，因为中间有游戏的。